今年双十国庆有将近4000个侨胞回国参加哦，还有越南的新住民、甲花莲江河乡的原住民，伫典礼的外口，甲过去的国庆日同款，有统派甲独派的团体来表达诉求。114年国庆典礼，天气正好，日头正险，将在侨胞伫总统府头前的广场，以国旗表达对国家的支持。今年的国庆相当热闹。根据侨委会的统计，有近4000名的侨胞回台参加这个国庆典礼，当中还有不少的侨胞是清晨5点起来做准备。中华民国生日快乐！有来自世界各地的侨胞返来台湾，有非洲的侨胞也特别用2礼拜手工编服装甲头饰，有侨胞让30年搁再返来故乡，也感觉台湾愈来愈好。我所有的朋友都会问我，那我是说，这是受中共的打压啦。其实我们国家是非常 peace 的。台湾这么发达，这么完善，然后医疗设备对老人的照顾非常好。有马来西亚的侨青第一遍参加中华民国国庆，也有来自越南的新住民西装打扮来参加。花莲江河乡的原住民也特别穿阿美族的服装。特别感谢帮助花莲的国人。今天这一套是特别，今天准备来参加这个活动。感谢这一次我们全国的英雄来帮忙我们部落。侨胞代表行政院政务顾问吴光基伫致辞时阵讲，大商合作和台湾甲世界连结，希望国人相信政府共同守护家园。台湾人以台湾 is helping 的身影出现在世界各个角落。展现坚强且温暖的力量。典礼外口，统派、独派团体拢伫咧建国门夜排，独派喊台湾独立，统派批评乱总统，进行统独之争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今天要在这里主张双十国庆跟台湾人无关系啦。咱台湾人爱坚持过咱家己的双十节。今天的特别来宾，因为他。巴结日本，跪舔美国。双方继续互拿互相呛声，警方出动真侪人力维护现场的秩序，避免发生冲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